好，欢迎收看《前进新世界》，我是王志玉。先来介绍我们的来宾，第二要介绍是我们商周的总主笔李国珍。国珍哥你好，志玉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还有我们金融培训协会理事长林昌兴，昌兴哥好。志玉好，大家好。好，我们请到朱月忠老师，老师好。大家好。还有我们淡江大学的段昌文老师，老师好。志玉好，大家好。北京呢，最早解封的城市啊，那也最早要达峰吗？我们看到目前呢，在北京的感染率已经突破了80%哦。那么主因呢，是因为现在在中国流行的这个 BF.7 的一个变种病毒株，是目前为止它的就传播力道最强的一种变种病毒株。所以呢，再加上现在中国北方天很冷，所以呢，导致它传播力非常非常大。在中国的网民他们这样讲，他说现在还在清零，什么清零？阴性清零啦，大家全部通通都变阳性了哦，就大家都确诊过，那比例非常非常高。但是呢，因为太多人同时间生病了，即便中国是一个制药大国，但依旧出现了缺药的状况。但无论如何，阵痛期要撑过去，但现在解封的一个这个力道不能停，所以呢，大家都要解封，国门也大开，很多人都急着要出国玩。那周遭的国家呢，这些过去的陆客很喜欢去玩的国家，现在也都要赶快来抢占商机哦。但是呢，我们要带您来看一个最新的新闻，是有一班飞机，据说呢，这个飞机是要飞到哪里去啊？要飞到意大利去的。他说飞机上啊有非常多的中国观光客，120个，结果呢，大家做快筛，居然超过一半，通通都阳性，通通两条线。所以呢，现在有很多的国家，对于这个陆客来讲是这个又爱又怕，很希望赚人民币，但又担心这个病毒会不会传染。我们再来看看目前各国的态度。好，我们看各国对于中国的观光客，他们态度不太一样哦。但是呢，有担心的，但是有敞开双手欢迎的。比如说，我们带您看，像泰国直接讲说，哎，你来陆客来，我让你打免费的疫苗，真的是开心的不得了，想赚人民币。目前各国态度如何？我们来问昌兴哥。这个哈、哦，如果说口嫌体正直，就啊，就一直嫌一直嫌哦，可是我还是要，对不对？那套句网络的流行语叫“本次蛋大”哈，三秘书本来要斥责的，就是不是？美杯 Loki 哇，钱太多了。对，所以怎么样？现在还是怎么样？你美国要挡，对不对？我欧洲我不挡，我现在就变出现这样的状况。所以呢，我们先来看哦，这是很有趣的状况哦。我们今天呢不谈中国内地，我们现在要来谈全球。全球现在对中国观光客的态度哦，是全面的说哇，我等着赚钱。为了因为过去的3年都没掉啊。对。那大家可以观察哦，现在开放哦，其实是欧洲，因为欧洲这一次的经济真的是很惨的。对。那乌俄战争搞成这样之后，其实美国没受什么伤，可是欧洲受人伤。所以你看哦 ，WTO 也出来，谭德赛都出来讲了。我觉得他讲的话哦，其实也很有趣哦。对中国的采取限制可理解，我是不晓得这可理解上面艺术了。他这样子好像是站在中国那一边呢，对不对？全球要在封锁中国，然后不让要让中国的观光客出来，要做检疫啦，或者说封要7天的这个检测啊，要可理解。所以说。其实对于世卫组织的这个态度来讲他应该是要去盯着中国说，你中国要把你管好再出来嘛，对不对？可是你看哦，欧盟也一样讲哦，不必要强制筛检中国旅客，所以变得怎么样？欧元区，我觉得他们现在是我讲个直白了，欠急啦，他现在没有观光哦，撑不下去了。是，而且欧洲的通膨是什么？居高不下。那我现在需要怎么样？中国人来家开机来台湾买物件，所以现在变成说是谁先拔得头筹？我跟大家讲其实是德国的肖兹，没有在上面，对不对？德国的肖兹他当时呢去这个中国的时候，他是采用这种外交泡泡，他当天我记得不到一天，大概8个小时直接根本也落地一下，然后直接就飞走了。可是呢，已经先谈好了嘛，所以现在法国啦，包含纽西兰就眼红了嘛，你先去对，先持得点。所以我们现在为什么说其实中国的市场，包含中国的观光客，大家这么在意，为什么？因为花钱不手软，所以说其实大家看到，其实中国现在对于全球来说呢，就是一个什么？就是一个往外呢，现在开始要做消费。所以我觉得大家要特别留意哦。我们提到，其实在今年的第一季，就是说由2022年转到2023年，2023年第一季呢，全球的消费应该是往下降。对，那谁没花钱？其实是中国。那中国往外的消费力道就变成是大家的这个救命的稻草。哇！那所以说，你看哦，先在我们现在来讲哦，其实以这个欧元区来说，以这个大洋洲来说，那这边看到纽西兰的总理，那我们说的埃尔登哦，他也明白了说哈。不是我不去中国，是过去我去中国，我要被隔离。对，一旦你中国
开放你进去不用隔离的话，那澳洲总理啊，纽西兰总理就是要马上去，哇，马上去示好，要马上去示好。当初萧芝是算他就不怕疫情，他也硬去嘛，对不对？现在呢，这个中国看到他开解封式双向嘛，对，人可以出去玩，那你外头人可以来访哦，来的时候，所以好多人都要来了。那为什么这样哦？其实哈，这个纽西兰是这样了，他有33%的农产品是卖到中国去的，嗯，那过去其实是不太能够进去，所以他现在就要去谈，对，那谈好了之后，哎，万米加贝利比嘛，所以你看马克宏也说了，哎，这一次啊，如果你开放之后，我也要去。所以马克宏应该会最早想要去，因为他被萧芝抢先了。对，他被萧芝抢先了，然后结果他现在变成什么样？他现在也没得去。所以一开放之后，我认为呢，欧元区啦、那欧洲啦，到这边跟这个大洋洲都会陆续的去。可是，但是昌兴哥有一个最妙的，美国财政部长耶伦说他也要去、欸。对啊，所以说其实是这样哦、喔，变成说、喔、美国现在什么？耶伦他现在出来公开啦，嗯。他很怕说哈，因为科技战的缘故哈，对，其实中国就要 keep up 啦。他 keep up 上面呢，他很气说什么？你现在的半导体都把我控死死的。嗯，那如果说中国跟美国一刀切的话，你其实美国自己也深受其害嘛。对，所以耶伦他今天呢也特别来说哈，基本上他也不排除他要访华。那访华之后呢，要好好的去谈接下来的经贸关系。我觉得最有可能就是说，在于所谓的一个税的部分呢，可能来做降低。我说科技哈，要把这个科技战的一个程度降下来，可能不容易。但是过去加的这些所谓贸易战的关税，有可能会降下来。可是我们看到哈，其实在东南亚的部分呢，也是要吃到这条大饼。刚才志宇也提到，我觉得这个也特别有趣哈，泰国的公案。打疫苗，哎、欸，泰国人做喝酒了。伊讲为什么打疫苗？哦，很简单，他说我算个数学给你听啦、嗯。如果中国人来，一个人平均花36000块到40000块的泰铢，大概那时候大概40000块的台币了哈。他说哈，有7%的加值税，算起来哈，大概就接近快近3000块的台币。对，3000块的台币打一支疫苗够，所以只要是中国人来到泰国，我就帮你打疫苗。但是你就带来消费了嘛？对，所以说你进来我打疫苗，然后呢我消费我就可以抽税，这个是真的是相对来说其实我觉得泰国就哎放出这个消息之后呢，中国在那个所谓的携程的平台上搜寻泰国就被第一名了。哎、欸，昌兴哥，但是我听到这个消息之后，我马上请我们制作人去查，你知道吗？看泰国到底打什么疫苗？泰国打科兴疫苗、欸，哎，那所以还是一样嘛，对不 对, 对？他们也有别的，但他们打最大宗是他打中国的疫苗。对啊，所以说中国人如果那边又去打科兴疫苗的话，那就没意思了。对，他就一定要弄其他的让人家打嘛。对，那所以我想哦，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可能这个热度又会衰退。那最后一个哦，我觉得哦，东南亚现在都要追求这个所谓的一个疫情后的一个观光商机。这一次其实越南有一些半导体进去，可是最惨的应该是菲律宾。所以大家看到小马可是也是在积极的争取什么？积极争取的中国的陆客能够去。为什么大家知道吗？过去的3年，我朋友在菲律宾基本上他在那个物宿基本上很惨。所以他说接下来如果开放的话，什么薄荷岛啦，那一些什么公主岛这些一开放。菲律宾它基本上也是大开国门，所以我觉得接下来如果说这些这个观光景点大开放的话，中国的陆客去的话，可能你旅游的品质就不会这么高，所以能够去的话，我认为还是赶快去哦。好，我们看到这个是中国的这个观光客陆客的一些带来的观光商机哦。现在看起来很多国家都想要抢了，那各出奇招了，有打疫苗的，还有没有别招呢？我们再来持续看发展哦。好，不过呢，看到了中国当然解封，我们都说背后很重要原因当然是它的经济状况，希望能够拼经济。于是乎呢，我们就来看中国已经决定了，它在昨天深夜里头宣布，2023年1月1号开始，它要调降关税，而且呢，它调降这样的一个这个比例算高，1000多项的一个商品，它给的关税呢会低于最惠国的税率，然后呢7月1号要再降，那最后呢就会把关税的总水平大概降0.1%下来哦。它降这个降税，它这个细目当然非常多。那比如说像药品现在最需要的，那像一些原物料，然后另外呢像一些这个一般的民生消费品，全部都要大降关税。降关税呢，对于它拼经济来讲，是不是它开出的第一？我们来赶快问问段老师的意见。当然了，我们从那个 GDP 的一个公式里面来看的话啊，虽然没有这个税啊，但是我们看这个公式里面了，如果税如果降低的话，基本上就会增加消费嘛。
所以自己的储蓄是不是应该要扣除掉税之后，再来扣除掉你自己的消费之后，才会有剩余嘛？那才会有剩余的话，那你剩余的钱才会拿去银行去储蓄嘛？所以等同储蓄就是所得减掉税，再减掉消费嘛？对。那如果说我们把 GDP 的公式把它带一带的话，哎，非常简单的，哎，我们看一下下面这个式子哦。那下面这个式子的话，就变成说你的储蓄。这是个人储蓄 ，S 是个人储蓄哈。T 减 G 的部分的话，简单来说，我们最近不就是在吵说我们超征税收吗？对。那我们超征税收的话，不就是等同所谓的政府是财政盈余吗？那财政盈余就是 T 减 G 嘛 ，T 是税。政府的支出太少，税太多，所以你这一块的话就会变成储蓄呢。也就是说，目前如果我们台湾的政府如果说是超征税收的话，这笔钱恐怕会进到储蓄里面去。所以个人储蓄再加上所谓的政府储蓄，就会等于投资的部分嘛。那如果投资再把它移转过来的话，其实看到一件事情哦，一个国家如果没有进出口的话，就不会有超额储蓄的问题了。今天是因为有超额储蓄，而导致于说这个国家的经济情况是不是它的金融资产会泡沫化？因为太多的储蓄去追逐太少了一个金融性的资产的话，那恐怕中国大陆2022年。之前的话，是不是有可能是因为房屋是因为这样子被炒作出来的啊？我们来看几个情况啊。其实几个情况，我们看一下这个是哦，两天前啊，人行所公布的一个居民问卷调查，他们很认真啊，还人行是我们的央行啊，所以人行的话，他还会去做问卷哦。他的调查出来结果显示一个情况哦，其他的情况全部都在降低的。第一个收入情况都在降低的。再来投资的情况也在降低的，那再来消费支出也在降低，但是问题是唯有一个情况，那就是储蓄在增加那储蓄在增加的话怎么办呢？那就不会消费了，每一个人都不愿意消费了嘛。那为什么会有人讲说2022年储蓄高没关系？这是可以建构2023年的消费啊，但是问题是这些居民他会跑去做消费，其实就是对于2023年的收入啊预期降低。再来第二个情况，那就是2023年的经济情况是非常糟糕的，所以我现在赶快去做一个保护的动作，先把钱都存起来。对啊，赶快先存起来啊，否则的话。万一我2023年，所以庄老师，你认为现在这个储蓄率在往上走高，大家存下来的真的就存了，他不会拿出来消费？对，所以我们看这个数据啊，其实啊，有没有看到中国大陆的储蓄情况？这个是阴影线的部分啊，是定存哎，所以他们的存款定期化的一个情况啊，非常严重啊。什么叫定期化？我们自己在台湾存定存啊，顶多大概一年，或者是。比较少的可能会去存3年了哈，但问题是中国大陆它有存5年的，普遍性的是5年期的存款了。他们5年期存款目前大致上，但是利率比较高，是不是？对，利率蛮高。所以大家愿意存长年期，大概4%左右啊。4%左右也是蛮高的，但是一存就存5年的话，糟糕了。接下来要怎么样子刺激消费，这是一个问题哦。所以典型上面我们看到中国大陆如果说它的储蓄率如果上升，相对于说我们看这个指标，相对。它如果减掉 GDP 的增速的话，对，也就是说储蓄的增速减掉 GDP 的增速，结果啊，都发觉到一个情况啊，也就是经济状况差的时候，这个情况会串高。目前情况还没有串特别高，但是预计恐怕会跟前一波2020年的情况会发生的情况，就是经济状况不好的时候，大家钱会存在银行，是啊，不想动，是啊。不只是因为经济状况不好，是因为自己收入预期变少了嘛？那预期变少的话，大家还在未雨绸缪一下，对不对？对对对对，所以我看到这种情况的话，如果说我们把这个储蓄的增幅。减掉支出的增幅是，现在是超过0%啊，大概是12%左右啊，是，所以我储蓄增幅的百分比是12%。是超越我支出的部分的话，那可见中国大陆自己的人也不愿意在国内自己消费，这是非常严重的一件事情了。所以你说 GDP， 有人预估说，如果中国大陆政府这一波如果刺激进来的话，可能会超过5%，但是有一些投行是估计是3.7%左右而已啊。所以如果储蓄率再一直不降下来的话，那
当然我认为大概这个 GDP 的增速的话恐怕不是很乐观。那段老师你认为他这个中国的政府要拼经济他应该会刺激消费，所以他除了降关税之外他可能降息会不会是一个方法？所以全球唯一一个情况就是中国大陆是还在 QE 啊，日本最后一个 QE 的国家，有很多人讲说日本是最后一个 QE 的国家，但是中国大陆恐怕是目前唯一的 QE 国家啊，所以他一直在降自己国家的利率啊，所以鼓励大家不要把钱存到银行去啊，虽然银行现在利率还是有 4% 左右啦，但是基本上都不是国营行库，国营行库已经降到 2% 左右了，所以中国大陆的政府基本上还是在做 QE 的动作，也就是降利率，也就是丢钱丢出来。所以居民啊，为什么储蓄要这么高？未来为什么消费会这么低？其实还有一个关键因素，就是他们的杠杆率非常高啊，借款非常多，存款也非常多，这是非常奇特的一个情景哎哈。对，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哦，每个国家有每个国家不一样的状况，那但是呢，大家就要用不一样的方式来应对它了哦。这个是目前段老师跟大家看看的，中国希望刺激消费，希望找回他们说经济的活水嘛，要按下经济的快进键。但是如果人民都不出来消费的话，那恐怕北京当局要伤脑筋哦。但是呢，其实同时间有另外一个数据，我们看到，其实呢，这个中国啊，大家都认为它在解封之后呢，应该预期在2023年，它的经济可以慢慢的，至少要走出疫情当中，感觉按下暂停键、pause 键，至少要让它变 play 嘛。你如果没有快进，你 play 也是嘛。那于是呢，你怎么样经济开始往上过程当中，大家就看到说，哎呀，它经济应该要被打趴吧？你看美国这样对它，但其实中国还是有去交其他朋友啊，比如说他在东协不就有很多好朋友吗？所以呢，你看在中国跟美国感觉这个关系非常紧绷的同时，它其实另外一个面向跟东南亚国家，其实它的一些经贸往来是越来越好的哦。不过提到东南亚，我们就带您看到，其实有非常多东南亚东协国家都变成了是未来大家投资的一个目光焦点。那国珍哥要带我们来观察的是，我们看到商周特别去做了一篇报道，说泰国现在要开始要大抢台商的商机了。对，我们看这张图，其实这是对于中国来讲，或者是整个科技供应链跟工业供应链来讲，这是很影响很大的事情。这个厂是 PCB 厂，那 PCB 被称为是工业之母，是所有工业材料里面，像电子材料啦或家电啦，甚至你很多机器设备都要用到电路板，所以它被称为工业之母。第二个，它非常的难搬动。为什么呢？你来看这个厂里面，它必须要用很多的水，因为它的水也是上千吨来计算的，它耗非常耗水。接下来它非常的耗电，因为它要电解铜箔来产生电路板的铜箔，所以它也很耗电。再来，它很多化学材料，它要酸洗来，要蚀刻，一样跟半导体很像，所以代表它环评很困难，所以投资金额也很大。所以当他投资下去的时候，他很不想搬，因为他每到一个地方，他要先搞定水跟电的问题，他再搞定环保的问题，所以他要搬走非常的困难。可是我们看到他开始搬走的时候，这代表什么？一个很巨大的供应链要开始转移了，而且它牵涉的是整个供应链全面的转移。所以看到这张图的时候，它代表是一个工业大型转移阵地的一个趋势正在发生。我们来看它怎么转法好不好？你看看从这个中国的昆山，其实中国昆山应该算是它非常早吸引台商过去，它有非常多的一些优惠的税率，它甚至呢让台商自己在那边框定，你喜欢哪里你就去。好，那现在整个昆山要开始往哪里搬？往泰国搬。对，所以从一个地方在搬啊，从桃园一航下的华航的登记柜，因为我们看一张照片，里面有40多个台湾人，整位组团要去泰国，而且是清早5点多我们去拍那张照片的，40多个人准备清晨5点多要搭飞机去泰国考察，而且是一团接一团，因为接下来2月的时候还要再开一团，因为要去泰国投资的人实在太多，而且都是 PCB 业者，我要说的是连续开2团，都是 PCB 相关的业者，所以他忙着全部都想往泰国去投资，那代表越来越多人是想往这边走。那我们来问一个问题，就是他到底为什么想要往东南亚移动？第一个是推力。当我们看到中国现在正在已经解除封控了，慢慢的可能会恢复正常，但是美中贸易科技战其实加上地缘政治，其实让很多台商其实是担忧的，有一天我的产品有可能会被限制，所以他们开始，我们要开始进行所谓的中国加一这块事情，还是必须要一直走下去，所以中国限电啊这些不可控因素很多，所以他们认为有一个重要趋势就要开始发生了，以后不考量成本了，成本已经不是台商第一个考量了，而是地缘政治跟风险管理的重要性是越来越高。
第二个是东协也在崛起，因为它还是一个人口比较年轻的地方，市场比较年轻的地方，所以为什么选择去泰国变成我们 PCB 重要的地方是电动车这个供应链，因为毕竟它是东方的底特律，生产汽车是最多的地方，所以很多业者是打算那边加入所谓的电动车供应链，再来还是要搭配苹果未来可能在印度或者在越南组装的话，所以泰国是相对比较方便的，再来是泰国有所谓的重工业，所以很多就会往东南亚的泰国为首选，变成是我们很重要工业之母跟工业之米的地方。所以我们来看下一张图，谁会去，我们就是把这次业者40家业者以下一团要去我们都分析过了，所以第一个是苹果手机加韩国手机的供应链都准备要搬到东亚东泰国去，所以它可能会搭配东协制造跟印度组装，所以这是一个大趋势就会发生的。再来是汽车相关的前进到泰国去布局所谓的东方底特律，这亚洲底特律这个地方，所以汽车相关供应链也会去。再来是也会影响很大的是以后中国大陆在地缘政治下伺服器这个东西其实是真的未来可能没有办法在中国大陆生产，因为有牵涉到太多的机密资料在里面。对，大家都说有国安疑虑啊，等等。对，所以 PCB 供应链也往下去的，所以 PCB 也跟着往下面搬，所以很多的半导体是跑到马来西亚，接下来是相关的电路板全部都往泰国去的。然后我们来看这张图就很有趣了，看到最旁边最靠近智裕那边的是月份，所以5、6、7、8、9、10、11，大家每个月都有上市柜业者宣布说我要去东协台投资，所以你看台鸿、建鼎啊、富士电这些都要去。然后我们来看中间这一栏，那5、6、7、8、9、10、11，因为12月还没过完，今天最后来，然后还有10月的、11月的，每家业者都公告我要去泰国投资了。你看这个趋势有多明显？再来我们看中间那一条，就主要业务，我们再把它分析之后，你会发现走的不是只有组装。走的是从最上游的铜箔电路基板，我们来看联茂，他已经考虑要去泰国投资，已经去准备要去做，他要做的是铜箔基板，是 PCB 最上游的材料，所以铜箔基板会去，再来软板也会去，软板是台茂是上个礼拜已经宣布在泰国动土了，而且举行动土仪式，所以最上游去的，接下来 PCB 做板子也去了，所以等于几乎的上中下游板子全部都去，大家一起去，对不对？对，是小手牵大手，是不是？大家所有供应链一起去，所以一团就40个人，然后还说谈不够，过年后还马上组一团，所以几乎是全部去的。再來我们看最旁边投资计划，我们可以看到有些公司的特色就不太一样了，像有些公司是专门做汽车板的，像电影就是完全做汽车板的。那我们来看最下面的南电它是做伺服器的高速运算，所以是 AVU 载板它也要去的，然后所以载板跟汽车板以及苹果板全部都要去的情况之下，等于它的面向就越来越广，就我刚才说的苹果手机要去，汽车电路板要去，再来是伺服器也要去，等于全部供应链从上游到下游全部都去的话，国珍哥，我想问他们去是不是几乎会大家尽量在同一个国家，对，在附近，对不对？都选择在曼谷。所以刚才至于问到一个重点问题了，现在在做什么？现在在复制昆山，以前有一个笑话，就是昆山什么最多？台湾人最多，所以现在变成曼谷可能是台湾这些上游工业原料 PCB 会最多的地方，今天打造昆山一个小聚落，小台商的王国。对，所以呢，以前我们在最早我们在一直讲说，台商可能有机会要到这个东协国家去布局，然后那时候大家都在猜哪一个国家可能会受惠最多，猜印尼啊，猜越南啊，猜来猜去，现在看来看去，好像泰国好像在 PCB 这个领域当中好像占到了最大的优势了，所以呢，我们看到了这个，然后国珍哥帮这个贴心列表在这里大家都可以好好留下来这个商周买一本以后当成大家投资的标的了。我们要带大家来关心的是日本，我们来看日本的央行它再度的重申说他们要保持宽松，因为日前呢，我们看到它调高了它的一个就十年期公债殖利率的一个 range， 然后呢往上调高了一点当然它的 range 调高是上下都放宽嘛，但大家只会看到，哎呀，它调高了，所以大家说，哎呦，那是不是它要开始转向的一个 sign 它已经告诉大家，它好像要结束那个宽松，它要开始往紧缩正常化方向来走。但日本央行一听到说没有，我们要持续保持宽松，所以我们来看到这个是美元对日元的走势了本来呢，你看这个暴力贬值之后，好像短暂的开始要这个回涨但是呢，现在最近这两天好像呢又有一点点贬势了
到底呢？我们看到这个日币的狂贬，其实造成的一个很大的状况是，其实很多的日本年轻人他们选择要离开日本了，他们跟中国很多年轻人一样要润了哦，啊，润到哪里去？润到任何一个国家，因为呢，他们留在日本哦，因为他的货币不断贬值，其实他们赚钱真的很辛苦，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现象啊？我们要赶快问问朱老师。好，如果跟你说日本快要变成新兴市场国家，我想大家不会有人相信。嗯，可是这是真的。好，因为你看，哎，日本全世界第三大经济体，怎么可能呢？来，我们给大家看哦，日本现在面临一个很大很大的问题。大家首先看到这张图，这个是日本每个月的薪资变动率。你有没有发现，这是2000年以来到今年最新的数据？你有没有觉得这个图好诡异哦？一根一根多出来的是有在发奖金的时候，年终奖金之类的。好，所以我们就一根一根多高起来的，不管它，我们就来看到这个，你会发现几乎是平的，哎，对，20几年哦，对。事实上，你再仔细看，它其实是在往下的。嗯哼。好，给大家比较具体的数字，以到今年最新10月份的数字，日本平均薪资是27.6万日币月薪。月薪27.6万换算成台币大概6.4万，嗯，可是2000年的时候是30.5万，嗯，你看这个问题多大？对，如果再把我们刚刚说的奖金各种问题加进去的话，今年最新的数字是31.4万，嗯哼，可是2000年的时候是33.3万，嗯，我们说的都是日元，所以日本现在面临就很大的一个问题。他薪资其实是这20几年来不断的往下掉啊。对，我们看这是每个月薪资，如果我们换算成这个百分比的变动率，你就很清楚了。好，来，你看到这是每个月薪资的变动率，特别把零这条线给抓出来。嗯，零以下不就告诉你他薪资在衰退？对，你有没有看到这么多年来，大部分因为这是每个月的年增率，对，所以你会发现大部分时间他的薪水是在往下掉的，嗯，往上涨的其实居少数，嗯，所以才会我们刚刚看到的，从2000年到现在，日本的平均薪资其实在往下掉，所以我们在过去，我们才台湾常常在说，哎呀，万物皆涨，唯有薪水不涨。对，金拍手，日本不但不涨，还往下掉，是，你就知道这个问题有多惨了哈。可是日本现在面临的一个最更大的问题，就是它其实社会是非常两极化。嗯，如果大家有印象，比较资深的观众以前一定常听到 M 型化社会这个名词，这其实是日本很知名的作家大前研一他在2006年所写的一本书 M 型社会，他讲的其实是日本，不是台湾啊。所以日本的看起来哇 GDP 啊什么看起来都很高，可是一般的民众其实都苦哈哈的。嗯，这是一个非常非常严重的问题哈，所以到今年来说，那这个问题就更严重了。就我们刚刚说的，日元一直在贬值嘛，贬到现在，你说的日本人的这个货币的购买力越来越糟糕，可是日本本地的东西的涨价幅度，好，为什么之前这个日本央行有一个动作，好像人家以为他要升息，要停止这个让日元贬值了？最大关键是因为你看到他的 CPI。消费者物价指数10月来到3.7，11月再进一步到3.8。嗯，欸，台湾才2.3几耶，是，这是日本40几年来最高的通膨。对，问题是我们刚刚看到薪水怎么样？没有再往下走哎。对啊，你东西越来越贵，就薪水在往下掉，所以日本人现在真的很糟糕哦。那日本人，你说哪些行业会有高薪资？嗯。其实最主要是你如果能够到上市公司去工作的，薪水很高。好，以去年来说，平均年薪可以到605万日币，换算起来大概可以超过50万日币一个月。是。好，那可是，在台湾呢，我们一些比较专精的这些专业人士，比如说我们想到的医生啊、建筑师啊，可是你没有办法想象，这些人在日本其实是低薪的。是哦。哎，你可能很怀疑，对不对？之前台湾不是有个明星嫁给了日本的牙医？嗯。他就说了，他本来都以为日本的医生薪水应该很高，结果他居然发现，他老公居然假日还要去打工。为什么？因为薪水很低。哈，来给大家具体的数字，日本的医生平均年薪是300万日币。嗯，好，如果是牙医更惨，牙医平均月薪只有20万日币。这样是多少台币啊？4.6万。哈。你很难想象，我们的牙医很赚钱呢。是的，而且不止这样子，在日本的建筑师平均月薪也大概是20万日币，就4万多块钱。对，所以我们以前看到日剧里面什么白色巨塔、一楼，都觉得好像日本医生高高在上。事实上，那个是你要有能力自己开业的。
你如果只是去人家那边假套咯，就很少，薪水低的要死。好，所以现在日本就面临很大问题，真的，日本的年轻人也想要润了，不要说年轻人，老的如果他跑得到的，他也想来。真的不比不知道，一比吓一跳。日本人的薪资有多低？好，这是我才查的，明年即将生效最新的主要国家的这个基本工资。是，来，我们比较，为了方便比较，我们全部换成美元。你看到日本的平均是好，因为它明年即将要调高，日元是261元，好，可是换算成美元才7.25美元时薪。你对比上面这些都是先进国家的部分，有没有发现？人家的一半不到，以美国来说，是不是一半不到？是，其他国家大概也都是人家的可能一半多一点而已。你就知道日本有多惨吗？甚至你看到韩国，连韩国人家都比他高了。对，那当然你跟其他新国家比，当然比我们台湾高，那没有话说。可是你在这些先进国家里面，你居然是最低的。所以日本现在劳工面临到两大问题，一个是自己人准备要出走，所以我们刚刚看到了到加拿大去、到美国去、到澳洲去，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以前有很多外劳到日本去工作的，对，因为以前薪水高嘛，所以据统计。去年在日本外劳有176万人，现在很多是外劳想走了。为什么薪水太低？跟我薪水差不了太多嘛。我们就以最大宗越南来说好了，几年前在越南工作的薪水跟日本薪水比起来，大概越南工资只有1/5而已。可是现在已经追到将近一半。那问题是，整个日本劳动力里面有2.5%靠外劳。那当你日本薪资这么低，东西又变贵了，对，很多人真的觉得不如归去。所以很多外劳都不想去了，对不对？是。而且日本自己都想去别的国家当外劳了。所以呢，这个就是你会觉得说，哎呀，看起来光鲜亮丽，日本呢？但是呢，你实际上打开来看，哎呀，怎么感觉好像里面的状况没有那么好啊？所以呢，刚刚朱老师就告诉大家了，这日本会不会越来越沦落，到最后变成新兴国家？哎，真的不知道哎。但是呢，最近关于日本还有这样一个新闻哦，这所有大家以后都有机会到日本去，我们这个新闻一定要认真看一看。退税制度在日本可能要有改变了。过去呢，你到很多其他国家去哦，你到当地去买东西，你去欧洲国家买了，那你退税在哪退？机场退嘛。但日本呢，他说，我要这个让所有的观光客都买得非常的这个开心，所以呢，很多日本百货公司直接你在百货公司就退税了嘛，对不对？结果呢，出现什么弊端？很多观光客啊，就变成长期观光客，留在日本当地做起了代购生意啊，一直退税，然后就卖掉，一直退税卖掉。一个人可以买到1亿多台币，这样还在退税。所以呢，现在日本说，不行，怎么搞成这样？他们退税的制度要有变革了，会怎么变革？怎么样影响我们台湾的观光客呢？昌兴哥怎么看？这个退税专家了哈，不是退税专家，最会退的。不过基本上也是这几次包含我之前去这个福冈，我想。现在的日本是这样，它比以前更好。以前是还有一张退税单，你要盖在你的这个所谓的护照上，然后到海关那边撕掉。那现在是不用，完全都没有电子化。所以就像志宇刚才讲的，日本的退税呢，我想是全球最简单的。你不论在药妆店啦、百货公司啦，甚至于说在电器啊，那 Big Camera 这种大型的电器公司，直接就帮你护照给他盖完之后，直接退税。直接给你现金，直接给你现金，而且还退现金，你可以刷卡。所以有人说，去日本只带卡，没有现金，只好买东西退税、退日币，还可以直接花。他希望你在日本多去消费。好，我们来先来看为什么日本出现这样的问题哦？其实日本现在日本的政府不是说。不是不让你退税啦，对，而是有非常多的中国人的，大部分的中国人留学生嘛，对不对？在日本待很久之后呢，他基本上买到这些所谓的高价产品之后呢，他直接怎么样？我办理退税，因为我拿护照嘛，我办退税的时候我钱拿到，对不对？东西没有出境，他现在主要是要抓这个。东西你买都没有出境嘛？本来就说为什么我们说很多的时候要在机场去检查，他是要检查你的东西。有没有经过海关出境？那东西没出境，他干嘛？他在日本卖掉、日本就卖掉啦、所以说其实呢，这一次就发生怎么样？像 iPhone， 我去那边问 iPhone， 对不起 ，iPhone 完全买不到、完全买不到。为什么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光日币便宜，可能就差了10%，退税再退10%，所以差20%、所以中国这一次就有这个中国人被盗客应该是说大陆的留学生被。抓到就是说一次买100多支的 iPhone， 买100多支 iPhone， 对，然后也没出境，
然后就直接在日本境内就转卖了。对，所以呢，罚谁？罚 Apple， 罚了140亿日元。Apple 好衰。其实也不是衰啦，因为是说 Apple 它这边呢，其实它没有应尽到它管制的义务了。为什么？一个人去买了100多只的 iPhone， 这不是有问题吗？而且这100多只 iPhone 都没有出境，所以就在国内日本的国内就卖掉了。那当然就有价差嘛。你说赚钱的生意有人做嘛？所以才罚。Apple， 所以如果现在大家如果去 Apple， 你去问他哦，有没有 iPhone 现货？我告诉你都没有，都被扫光，都被扫光。那第二个就是说，其实呢，中国很多留学生呢，因为这样哦，其实现在日本的退税制度也改变了。以前是你只要入境，那留学生就算入境，现在可能是要短期，比如90天内的你才算。那你要出境的时候，你如果待太久是留学生，对不起，你没有办法享受免税的优惠。那为什么日本是这样？其实我给大家了解一下，说从2018开始的7月1号，日本是最夸张的。为什么？它是连消费品，什么连水啦，然后化妆品全部都有退税，全球市场我看到很少是这样。所以呢，你只要在那边，如果大家有印象，你去日本买，你买跟他说啊，这个东西我不要在日本用，他把你放在一个塑胶袋里封着。对，那你只要出境，他就帮你退税。可是问题是，你有没有出境，他也不管。海关也不管，所以我们才会回到说，其实它现在变的重点是，说实在，在欧洲我们有看到那个小篮筐了，就去小篮筐那边 Global Tax 去退税的时候，他都要你东西拿出来，你东西有没有出境？可是在日本就缺了这一块，所以才会有这个漏洞。那这个漏洞呢，基本上日本的这个关税局就说现在要补正。他们要怎么改啊？会影响到我们台湾观光客吗？我觉得会接下来的重点应该是说，你要出境的时候要出示商品，要对到。我才让你出境，因为过去很熟，包含这次我出去，什么福冈机场的海关根本都没有看呐。是，你那个其实他们都采用什么？那叫做良心制，他们就自由新政啊。你东西你是消费用品，对不对？它放在那个塑胶袋里面，说真的，你都连开都不能开。他会跟你讲，你封条一撕掉，你就要补税。可问题是很多人。撕掉了你就喝了嘛，像我就撕掉过啊。对，那就要补税了嘛。他说实在就是要补税，但没有人管啊。那这个其实我们一般消费用品，可是更夸张的是这些精品呢。为什么精品这么夸张呢？其实从2020年开始呢，中国就有非常多的代购客在日本的这些所谓的高档的一个商店去做消费。那比如说像 LV 啊爱马仕这一类的，去买了之后怎么样？一样的道理，就怎么样？我就退税，然后赚价差，然后结果被查出来，一个集团买了77亿日币的什么的这些奢华品，哇，那就要被补税了嘛，对不对？那补税了之后呢，这些大陆的这些所谓的应该说观光客就直接什么，直接就出境了，然后他该罚也罚不到。所以我想其实接下来的重点就是说，日本的税制呢，大家也要了解一下，有可能是现在是10%，在2024年有可能达到15%，因为岸田就说了我现在要加强军事、加强国防，我税不够，有1亿日元，我要从消费税来课。那所以说，其实我认为呢，短期来讲了基本上陆客还没有去还没有去日本的同时呢，基本上在日本购买这些价差还比较大。我提供我经验给大家做参考，说过去我们去日本会喜欢去清景泽啊，或一些所谓的 outlet 去买。那 outlet 里面呢，其实你会觉得价差比较大，对不对？可是我先跟大家讲，第一个 outlet 现在没什么货，那你有货的呢，基本上现在是回到这些正柜。所以正柜的时候，我也跟大家分享，比如说我今天也特别秀给大家看，就说我去那边也是这样啊。比如说我平常也没有在卖这个牌子那就为什么去那边买？因为很简单，你进去正柜。你进去正柜买，对，台湾26,000，在那边买交完退税18,000，差8000块，真的差蛮多的，差8000块，但是要有货，所以你那边你去跟他讲说啊，我要什么？他说没有，我只有剩这一些，然后只写直接退税给你，可是也很奇怪哦。入境跟出境，尤其是出境的时候，他也没有完全检查你的奢侈品有没有出来。所以我觉得接下来的重点是说，大陆去买的话，第一个还是要遵守人家法规啦。第二个日本的税可能会越来越加越重，再加上这些所谓的一个奢侈品呢，可能中国客会去扫货的状况下，我觉得假设有机会去的话能够买先买了，因为接下来2023年，我觉得价格应该会往上扬，而且你的这个享受的一个优惠可能会比较少，提供大家做参考。好，所以呢，我们看到了这个是因为他们现在退税本来是要让观光客可以方便的，结果办这个衍生出了非常多的弊端，所以呢，未来日本呢，一来他们的消费税可能会提高，再来呢，它的退税的制度可能会有一些变革。所以呢，这个大家接下来到日本去，可能要这个退税的一个制度，可能我们要弄清楚一下喽。
欢迎回来，我们要赶快有请国珍哥啊，今天帮我们带来这个题目非常重要，因为呢未来可能会是一个这个氢时代的来临哦。我们都一直讲说新能源，那新能源现在感觉好像还在找主流，到底谁是那个可能最干净的能源，然后效率最高等等等。那为什么觉得氢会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未来，大家一定要看它呢？俄乌战争打到现在九个月嘛，让普丁没有想到的事情。德国在短短的九个月时间，氢火车上路了，氢热水器也上路了，还有连氢气炼钢都上路了。德国完全转成一个氢的社会。然后我们来看这辆车，为什么我说变化这么大？以前我们大家看火车可能会吃电的，那看到上面它其实没有电线的，所以德国的火车有些是没有电气化的，它不是吃电的，它是柴油引擎，它吃的是石油系统。那德国在八月开始就已经跑氢火车了，德国40%的火车要改成吃氢，拒绝俄罗斯的石油，它就不用柴油的，所以它一次加氢不动半个小时，它可以跑1000公里，台湾南北来回就可以了。所以德国40%的火车全部都改成烧氢气，拒绝俄罗斯的石油。那你会说氢很危险，所以我们来看下一张图，那就是我去看的事情。那这是德国的热水器，德国人要这个就是国珍哥，对，这是我，这是照片，国珍哥在德国。我在科隆没有看到科隆大教堂，只看到科隆的热水器，在科隆我就看到这一台热水器，对不对？对，这要证明一件事情，德国人不用砍柴去烧热水洗澡，他们现在开始用氢热水器，用天然气。对，但因为俄罗斯他普丁他不要做朋友。所以以后用氢，对，已经开始在用氢了。这是氢的热水器，那这是实验室。那他为了证明一件事情，氢的使用安不安全？所以氢很，它有它的危险性，而不是说氢很危险，它的危险性，它烧起来是你看不到的，它漏出来你也是闻不到了。瓦斯你又闻到臭味，闻到氢会怎样吗？闻到氢不会怎样，氢是空气中就有氢的，所以你闻到氢不会怎样。所以氢怕它会爆炸，会漏出来不知道，所以它必须要实验室去实验这些事情。当然你用侦测就可以侦测出来。所以他们花了2年已经开始在侦测个东西了。但俄罗斯战争、俄乌战争一爆发，他们就马上把它推出来。所以现在黑森州已经开始有氢的热水器在推了。所以就在法兰克福为主的那个城市，就黑森州，总共有600多万人开始已经有氢热水器了，用这个东西在烧热水澡。哦，然后呢，我们看到炼钢也可以用氢啊。对，这就是我们，这也是国珍哥背影。哎，这是我也没有错了啊，我们有去。蒂森克鲁伯公司，那这个地方我就在看这个地方的时候，想起了100多年前李鸿章到了这个地方，买了不止100门，听说是2000门的克鲁伯大炮，包括台湾的228公园，至今还有克鲁伯大炮。那这个城市是杜伊斯堡。那你去买了什么回来？德国的钢铁当然很有名，我们台湾人去都要买钢铁跟德国车嘛。我当然没有买。但是它的钢铁就是氢，不是一种能源。德国这一次的很大变革是我们访问克鲁伯钢铁的时候，是克鲁伯钢铁生产的钢是全世界最有名的。为什么我要讲李鸿章的大炮？是它是世界上最高品质的钢铁。那德国车为什么这么好用呢？就是克鲁伯钢铁，大炮也是他的，坦克也是他做的钢铁。是，那他说，我以后不要用煤炭跟天然气炼钢，我要用氢气来炼钢。所以氢不是能源，是工业原料，所以它可以取代石油、天然气，它也能够比核能的运用还要广泛，所以它是德国钢铁未来使用的一个原料。当然，很多观众会说，啊，用氢气炼钢，它钢铁的品质会比较差。是，克鲁伯承认。钢铁的品质会发生变化，因为氢取代煤炭之后，它是完全不同的制程。100多年前发明的高炉全部被推倒，克鲁伯决心在2026年在这个地方把高炉推倒，盖新的氢气炼钢厂，已经开始在做了。是，所以氢气炼钢已经开始在发生了。那我讲了这么多，怎么可能发生？氢不是很贵吗？大家氢安全，刚才已经提到热水器，你看实验了，氢便宜吗？氢它怎么做？这是德国的北莱茵州整个鲁尔地区的地图，他们这些密密麻麻的管线，大家看得很累。德国在做什么？它直接从北海盖13 GW，相当于5个合适的电力，不上电网，直接拿来电解氢气，所以密密麻麻的所有的。哦，所以这些都是氢气的管线。对，所有的氢气。所以为什么我会说洗热水澡、火车要加氢？包括蒂森克鲁伯，我们盖尔森基市的蒂森克鲁伯、杜伊斯堡、艾森市，他们里面都包含在里面，所以里面会有打开就会有氢气，所有的氢气就源源不绝。当然它会爆炸，密度够高的时候会爆炸。所以我要回答一个问题，它爆炸的条件要怎样？如果大家看过元素周期表，氢在最左边的最上面，是它最轻。
它会飘走，没有人比它重，所以它不会聚集，除非它在管线里面，所以管线安全重要，所以他们是发用很多的侦测的系统去侦测它，啊，它漏出来是很难爆炸，管线密密麻麻啊，这爆炸整个国家爆炸了。哦，它跑的不是高压蒸汽氢气，所以它走的是跟天然气同样的管线，所以而且都漏开都有侦测，等于德国的工业地带全部都跑满了氢气，那。2025年就有100万吨氢气，2030年会有1000万吨的氢气，之后就 all you can eat， 德国会供应源源不绝的氢气。那我们来看为什么你可以全部，因为火车可以吃。那未来不会像电动车有充电桩，所以它现在共用所谓的天然气跟加油站是跑同样的管路，所以氢气车马上就可以改成所谓的加油，而且更重要的是。特斯拉的马斯克没有说的地方是，他说电动车比较环保，因为直接电没有转换嘛，发电之后，可是他没有讲的是电的来源，如果是煤炭的话，是氢气的6倍。那我们先不讲这一块，就是你用氢可以6倍之外，还有一东西，马斯克没有算到的是氢汽车的钢铁也要算在里面。德国人是连钢铁都要改成零碳的钢铁，所以他为什么要做什么？他要把规模做到非常的大。嗯哼，所以这个德国，我们看到它这个未来全球的氢的需求量也很大，要做到5.3亿吨，一度一个氢比3的石油，所以这是10几亿吨的石油。再来需求量会500吨，再来我要看的这个是工业需求量会超过100倍，所以它是工业使用要非常多，它要来炼钢做石化的产品，所以德国不是只说氢来推动汽车，它是要做各种工业产品，所以投资金额变得非常的大。哎，那我们赶快来看一下，我们台厂有谁可以吃到这块商机？哦，台湾其实已经开始在做了。台湾像中钢，我们要特别讲，我回到第一缸科隆大教堂的时候，这张图也可以。台湾的明年开始，我们的氢气车就开始上路了。为什么我会有氢气车上路？是因为我们台积电用了太多的氢，那未来我们中钢也会用氢气炼钢。认证标准跟所有的设置标准，就是我刚才在科隆看到的，已经德国已经开始在替我们所谓的做所谓相关认证标准，所以明年也就是下个礼拜开始，陆陆续续我们台湾的氢汽车跟氢加氢站都会在高雄跟台南，在台积电的树谷园区开始上路了。哦，好，非常谢谢国恩哥哦，这个亲自帮我们跑一趟德国，带回来我们看到了这个是氢的一个时代哦，当然这些都是非常新的一些应用，那在德国人家已经应用上了，当然有时空背景啦，本来还要慢慢研究的，但是呢，被普丁一搞，我马上通通上路了。但是呢，这个极有极的好处就是很快的，我们看到应用呢都已经开始了，这会不会是未来的趋势呢？或者是未来趋势的一部分？我们要持续来观察它。好，我们休息一下喽，下一段回来，我们要带你来关心今天台北股市的变化。持续锁定前进新世界这段加入我们的，首先我们来介绍资深分析师蔡明翰，明翰你好，志宇好，大家好，还有我们的分析师苏威元，威元好，志宇好，大家好，好，我们赶紧来看看今天很重要，因为今天是2022年的封关日。好，那当然呢，今天我们就要带大家好好来整体的看看，到底呢在过去的这一年当中啊，台股的表现如何？当然你一定要讲，那就是很烂啊，哎，没错，但问题是啊，在表现不好的过程当中，还是有一些亮点个股的。那这些股票呢，有没有2023年的机会？我们待会儿统整一并带您来好好看看。再来，我们就来看今天台积电啊，台积电当然消息面都是非常正面的，但是今天好像有一点点尾盘失守。整体来讲，台积电接下来2023年要怎么观察？我们待会儿一定帮大家做好整理了，一并告诉大家。同时，今天也要带您看 Tesla 呢，这个暴跌又暴涨啊，这个股票真的是非常情绪化的一档股票。那到底接下来 Tesla 会面临到什么样的挑战呢？我们也要带大家好好来整理整理。那再来就看到了被动元件啊，被动元件呢，我们看到景气循环的冲击，现在看起来是慢慢走出来了。接下来有没有后市可期呢？我们待会一并观察哦。好，那么首先呢，我们就要赶快有请明翰哥带我们来看今天大盘的表现哦。2022年的封关日了，今天小涨52点，收在14137点哦，量的部分是1357亿元。那整体来讲，其实今天本来是半场好戏，早盘还不错，涨100多点，看起来好像 OK。结果呢，尾盘又默默的又这个掉下来了。怎么观察今天这样的一个表现 ？OK， 应该说我目前来讲连假了，而且呢也很快又要即将农历年。我个人觉得农历年前指数可能表现空间都不会太大，而且量缩整理的几率是相对较高。是，而且
今天收日线、周线、月线、年线，全部都在一起收。对，所以具有一定的参考价值。可是我个人觉得啦，后续可能要看法要看的比较稍微长远一点，因为短时间来讲可能不会有太大的变化。所以我们要眼光放远一点来看了。好，那我们要从哪里开始看起？对，我们也讲到在今年跌了这个20%哦，22%的4081点，重点就是通膨。就只有两个字的问题。我们不管讲到费的，或者讲到俄乌战火，其实都是怕通膨更严重之类的，把资金紧缩。所以呢，就唯一的利空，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把框起来的部分来讲，就是这个2022年。其实，在去年它就一直往上了，只是当时费的不把它当一回事，所以大家觉得费的只要不在意，大家也不在意。是，结果没想到今年后来他的说法就完全改变。但是比较好的现象，我是要告诉大家，其实目前的角度下跌的过程。当中其实已经 CPI 已经回到这个等于说跌破整年的最高点了，所以通膨已经开始降温，我觉得是已经确定的。只是呢，这个层次又升华到另外一个阶段，大家在讲经济问题 ，ISM 制造业指数已经，你可以看到这个趋势应该很明显，就是经济明显转弱，而且已经跌到这个50荣枯线以下。对，所以经济要衰退的几率确实明显的高涨。所以这也是为什么12月这个股市相对比较弱势的原因。这个月来还是呈现下跌的一个趋势，而且甚至跌了超过5%。简单来讲，过往12月本来就是这个作战行情指数大涨的时候，那主要就是确实在这里经济面市场有点担忧，我觉得是很重要的这个因素哦。再来，我们就要告诉大家，后续怎么看呢？我觉得应该这样讲，大家都有一个共识，明年上半年美国经济衰退几乎是必然的现象。现在很少人说软着陆了，感觉现在讲软着陆会被笑，所以大家都觉得经济应该会衰退。硬着陆有多硬？有很恐怖吗？重点就在这里，恐不恐怖？到底是软就是那种温和的衰退，还是这种严重硬中带软就还好吗？我个人觉得打第二只脚就是所谓的温和衰退几率高，所以大盘崩盘的几率其实很低，温和衰退，或者是我们这样讲哦，到底恐不恐怖就在于指数会不会破底。我个人觉得是不会破底的。大家当然分角度不同，有些人会觉得还有2-3成的下跌空间，理论上都要破底。为什么觉得不会破底？我告诉大家一个现象，就是这是 S&P 500，就是美股的整体获利状况。那虽然美国在今年的上半年，其实两季 GDP 也是负值，也是衰退，但是他们2022年的企业获利还有成长14%，而且还是在持续创高的。那所以就是原因，只要企业创高 ，GDP 衰退的情况下，其实市场并不会那么担心。简单来讲，就是我们就讲，如果说今天台湾的今年假设说 GDP 是稍微呈现负值，但是台积电、鸿海、台塑获利是创高的，其实股市就不会有太大的下跌空间。那2023年预估值虽然是成长7%，比2022年更低，但最起码它还是正增长，还是往上走。所以很有可能就是我刚刚提到 GDP 负值，但企业获利是正向的，所以股市下跌的空间就不会太大。那更重要，我就讲了。讲半天之后，我只告诉大家，市场讲归讲哦，就是恐不恐怖，每个人都会描述，但是真正恐不恐怖，其实资金会说话。看到美元指数，从10个月呢，大家真的会怕，所以它不断创高。从11月开始往下走，这个12月的过程当中，包含费德的鹰派，包含大家在讲经济即将要衰退，可是美元并没有转强。我要告诉大家，如果我们未来农历年或农历年后真的看到美元转强，而且再度穿上季线以上，表示市场真的恐慌，真的要有风暴来了。是这个站上季线往上走，这才叫风暴。现在就是在下方，简单来讲，大家就不认那么认为。所以我个人觉得，并不会有太大的风险存在。好，所以这个没有什么破底的几率，这是明翰哥的看法哦。对，再来我们就告诉大家，其实毕竟农历年哦，我们只是要告诉大家，农历年红包行情是真的有，这是近10年来台股的这个春节前后的状况。前表现我倒觉得还普普啦，重点你要看到后10天、20天之后，这个是放完这个年假回来，对，所以要告诉大家，主要的红包行情是在农历年后，并不是在农历年前。是哦。对，所以要告诉大家说，后续来讲展望的部分应该要相对乐观。我觉得更重要是要告诉大家这个状况啦，就是台股近20年来哦，这个年线下跌，就只有1、2、3、4、5，只有5次在这个地方。那告诉大家，跌势在这里。其实这一次来讲哦，仅
次于这个次贷风暴2008年、嗯哼，重点要告诉大家，隔年几乎都是上涨的，是，而且呢，除了有是这一次，嗯，欧债的那一次，这隔年涨势没办法吞噬前一年之外，其他每一年隔年都比前一年的跌势还强，嗯，简单来讲就是会过高，是会过高，所以简单来讲，我觉得说后续来讲其实并不用太过担忧，嗯，我觉得2023年来讲指数应该是先蹲后跳，第一季有可能会有拉回，但幅度不会太大，后续来讲就会有往上的空间，嗯哼，我只是要告诉大家，后续来讲他们没办法一直告诉大家什么时候转折，我直接告诉大家未来你转折只看一个东西就可以，是，就是电子成交比重，你只要看它目前电子成交比重又是呈现50不到附近震荡整理，以60为区间，正常来讲回到60以上才是电子该有的比重，所以如果我们农历年前后或者是农历年后只要这个电子成交比重能够回升到60%以上，你就必须要积极的做比较大幅的加码动作，显示我们刚刚提到这个所谓经济风暴的利空大致上就已经消化殆尽，后续来讲就代表指数要往上冲，所以它回到60才是比较安心，对，没错，那就告诉大家后来未来就比较容易去做观察的动向，是，那后续呢等于农历年前呢只我建议大家小量资金在非电族群抢短一下就可以了，那后续我们刚刚提到等待资金回流电子之后再做比较大的加码的动作，那目前来讲就是中国解封题材两个方向，一个是原物料，一个是生技，原物料就包含钢铁、散装，那这两个如果涨了之后呢，这个货柜就会跟着稍微拉一下，那照排序就是钢铁会优于散装，散装优于货柜，一二三名这样子，对，照着这样子一个逻辑下去做这个操作，那另外生技的部分来讲呢，目前来讲因为中国的疫情还在升温，而且我也不觉得一两周就会结束啦，可能一两个礼拜，所以我觉得应该说未来这一两个月之内这个题材会不断的发酵，要告诉大家这个能不能做可以，但仅止于短线，而且少量，而且后续观察绝对不要用基本面，不要看到中国疫情还在升温就持续买，后续看什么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资金流，你只要看到电子成交比重回升到60%之后，那生技可能就不会动了，你就赶快去买电子，而且这些都必须要获利了结出场了。好，所以呢，非常谢谢明翰啊，但我们看到了这种比较长线的眼光看，我们从现在一路看到这个过年之后了，那怎么样操作的标的哦，在列在这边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今天呢，当然是2022年哦，这个最后一个台股的交易日，我们当然就不免俗的要帮大家好好统整一下过去一年的表现了哦。那过去一年，你如果成绩单摊开来看，你就很悲伤了，对不对？但是呢，悲伤当中我们要这个正面积极乐观了哈。刚刚有请威源，我们来这个统整一下2022年哦，到底呢这整个台北股市表现如何？应该成绩单要端出来。对，我想至于刚才已经跟大家讲嘛，当然是不好嘛，对不对？可是呢，不好里面我们要从里面去找亮点，是，我们要从里面去找生机，这个很重要哈。所以我们今天哈，威源特别准备了一些统计的一个表格跟各位来做分享了，找出一些蛛丝马迹啊，这个也是很重要哈。好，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整个一个统计资料。当然，今年哈外资的一个卖超啦，吓死人了，破纪录啊！来，我们看一下，破金氏世界纪录，对，破纪录啊，对不对？什么都不奇怪哈。来，这个是2022年的一个外资的一个卖超的金额，这个呢是多少？1兆，1.2兆，好，1.2兆。大家还记得吗？去年的时候。应该这样讲啊，前年啊，2020的时候，那个时候有个言论说啊，外资从来没有连续卖超2年，对，记得吗？结果隔年啊，卖超，虽然去年股市大涨啊，对，那还是卖超，对，今年大跌更不用说，更是卖超，而且是卖到破纪录啊，那连续3年卖超，哦，这个是打破大家的眼镜啊。今年又有人说不会连续3年卖，对，不会连续4年卖，不会连续4年卖，那明年他到底是？其实我觉得应该是这样看的、啊，我觉得还是会卖超。但是要超过这个数字，几率就相对低。那你觉得2023还是会卖超、啊？我觉得还是会卖超啊。对，大家都看到说，当然环境一定是不 OK 吧。可是我觉得哈，以目前这样来看的话，我刚才讲哦，还是会卖超，但是会不会卖到1.2兆？我觉得可能就不会。为什么？因为这一次的卖到1.2兆，是因为去反映了整个美国的一个 Fed 暴力式的一个升息。其实已经反映了嘛。对，反映完之后，它经济会马上变好嘛？也不会嘛。对，所以会变成说，它还是会卖，还是会卖，但是呢？卖的幅度，我觉得他有点卖，把明年要卖的都先卖下去了啦。哦，就是隐私卯粮的打
倒过来，对不对？ Okay, 对，他已经把要卖都卖光了，对，所以我们去看明年，当然还是可能会卖超，可是呢，卖的幅度应该不会那么样的大。这是他卖谁，对不对？对，今年整个一个统计，就是说左边这个是买超的，好、嗯，然后呢，右边这个是卖超的。他今年有买超的、哦？有啊，都是买反的、啊。都蛮反的、哦、没有礼貌的外资 T50 反一啊，有没有反一、哎、各位自己看，有没有他都买这个啊，买反的，他都买反的嘛，然后买超第一名这个是台积银，然后呢这个有点亮点啊，长荣行，他买对长荣，他买超了45万张哦，可是他是低价股啊，没有，我这个都怀疑他是不是真的要竞争经营权买的。对，这个也有可能，所以个别原因提出了合理的怀疑，对不对？其实台积银也有类似这样的一个感觉。好，那如果有疑虑的，我们不看，他就都买反。对，他几乎都是买，就没看好嘛。那再来是友达，这个是已经低到不能再低了，对不对？再来是长荣、第一金，然后呢，彰银跟远传，所以看起来没有亮点。嗯，你看起来都没看起来沒，那他卖超谁？好，卖超，我觉得苦主在哪裡？对，苦主我们直接看啊，就是哦、喔，因为第一名，因为星光金还是有一些股权转换的一个问题、啊，然后所以这个不直接列入参考。台积电就要看一下，嗯，哦、喔，他卖什么 ETF 啊？啊，这个是高股息啊，对不对？高股息的 ETF， 00878，大家都存股存这个。跟投资人对坐啊？对啊，对啊，跟投资人对坐啊，散户都去买、啊，然后他卖超啊。好，然后台积电，我觉得比较看他，他卖超的张数是99万9000张。他卖0050，对，又卖0050，要、啊、买反一嘛，卖0050，所以今年会跌不是没道理嘛。对，对，整个筹码统计下来，那当然大家可以看到说，今年股市的表现好，确实是不好。好，我们再往我觉得会台积电简单跟大家来讲一下哈，来，因为大家一定要想，他卖了99万张啊，什么明年会不会回补啊？会不会大幅度的一个买超？我觉得机会也不高。嗯，为什么？因为我们来看一下，主要是外资的成本在哪里哦。嗯，来这一条这个紫色线是外资成本，然后这一条橘红色的是投信的成本，价格分别帮大家标出来。外资成本在哪里？326，投信的成本在390，因为这一波下来哈，它搭配国安基金其实也沿路一直在低阶啊，所以它的成本也是已经降低了。可是呢，现在股价大概在450块附近嘛，那。简单套句话，就是即使哦，这个皇上不急，即使太监，为什么股民都很急啊？嗯，法人急不急？他不急啊。巴菲特会不会急？他也不会急啊。嗯、为什么？因为你看他的成本，法人成本在哪里？外资在哪里？326块。嗯，所以他不会急着去回补的、嗯。哦，可是呢，我建议大家看一个点哦，摩根大通为什么？这个99万张里面，谁的占比最高？就是他。嗯，他卖了23万5000张。嗯，小摩是怎么了？就是他。一直发利空消息嘛，他的半导体一直看空嘛，那他真的也去卖哦、喔，所以他什么时候要停止卖超，其他外资就会跟着他走，这个很重要，因为他是全年度所有外资卖超台积电第一名的，这很重要，所以他是一个指标。好想让他后悔哦，好想让他后悔，对不对？我觉得明年真的是有些许的机会啦，对，因为我知道，照我刚才讲的，就是说。明年的卖超幅度不会再像今年那么样的高，它只要能够稍微 hold 住，只要稳住的话，我想它稍微慢慢的回补的话，其他法人就会跟进、哦。那其实之前在这个前天有跟大家分析过、啊，跌破这个巴菲特防线哦，嗯，其实都是一个买点、啊、为什么？比如说昨天不是跌破吗？对。啊、结果你如果昨天敢买，今天又回来了、啊。对。就今天又弹上来、啊哦、所以这个是我认为说大家可以观察的一个重点。好，我们再讲哦，投信来看。哦。投信来看的话，当然他买超像永丰金、开发金、中信金、元大金。哎、欸，你看到这是投信吗？投信为什么都买这种股票？为什么？投信今年也很怕。对。哦，他绩效那不好，所以都买得很保守，因为还有搭配国安基金啊。投信有不得不买的压力。对，他不得不买，所以他很谨慎的买。对，很谨慎的买。然后呢，他也有买一些做一些中小型的股票，可是他们都做很短。对。所以他不会出现在累积买卖潮上面，比如说他今天买，隔了一个月两个月他就砍掉了，是，对他当然不能隔天砍嘛，他隔了几个月之后又砍掉了，所以他就不会出现在这个累积表上。那累积卖超，对，累积卖超的就是一样，这个面板双虎，华邦电、中钢、亚尼、中鸿、台泥、伟创等等哈，所以今年投信的绩效比较差，那我会比较建议看一个方向哈，不是看投信，看哪一个方向？来，我们再继续看一下，看融资增加，特别是看12月份的。哦、我为什么要跟各位讲？因为你敢在12月份融资去增加的、哦，而且又排名，我把它排下来，前20名、30名排下来，你排在前5名就代表什么？市场上面的热度在这个地方，而且现在。大家一般以前的印象说啊，融资的就是对啊，不是说融资增加就很危险。可是其实，至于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两年的观念不太一样，变成说融资其实是所谓的
业内或是主力，对，反而其实不是散户，散户这两年学乖了，他反而都是限股，因为其实大家都教导大家，你就限股买啊，所以其实反而散户限股买那个比例开始提高了，融资增加反而是什么？主力比较多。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排行哦，我把它列出来，各位你看哦，哎，其实都比较夯的股票哦，而且都比较强哦，对，注意看哦，中化很强啊。汉翔也没什么跌哦，也强哦。华星，太阳能、联合再生、中鸿最近是不是开始反转？对，开始反弹。日升升这个就比较不列入考量，因为这个比较没有动。面板双虎我觉得还好，不太需要看。南光，表现不错啊。星星 ABF， 观察一下。森达是这个所谓的生技股啊，制药的股票。好，我们再往下看。另外从13到25名，其实像万海、和神、台药等等的，其实我们主要看第一章啊。我要跟大家讲，在前面五名，这个1到5名，其实它代表是一个族群的特色。为什么？中化代表就是生技股，对，汉翔代表是军工股。今天的军工股各位蛮强的，什么雷虎啊、和神啊、八冠啊，那个表现都不错，所以这个汉翔代表是一个军工的一个表现。然后呢，华星跟联合再生代表的是什么？新能源，对，新能源已经不全然是电动车了，电动车在特斯拉跌成这样子嘛，它代表是一个新能源，然后呢，中鸿是一个所谓的一个传产的一个代表，钢铁的一个代表，好，所以我们挑几档来看，好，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现形长什么样子，好，比如说像中化，来，我们主要是观察它的融资啊，只要它融资没有大幅度的退潮之前，因为它稍微有点点卖，可是它是干嘛？它没有大幅度卖潮，目前呢，它融资升上去之后。其实还在一个高冷震荡，所以你注意它这个水平的位置，这边不要跌破之前，原则上在明年它还是会是一个亮点。因为我听过一个说法，他说那个融资你怎么判断它是散户融资还是主力融资？就是你看那个融资有没有赚钱。对，没错。如果它亏钱，那就散户融资。对，那如果是主力融资，不会轻易让自己赔钱的啦。它就是赚钱，所以你看买在这里，然后喷上去，它赚钱。而且它买的点是漂亮的哦。如果融资都增加在这里。那就不行啊，那就是散户融资。对，融资是增加哪里？它的起涨点。对，当然这边短线追高会有风险，可是呢，你只要守住它的成本区。我原则上，因为其实接下来我想这个制药股他们也是缺药啦。因为过去几年其实欧美的一个focus 都在新药股上面，他们都没有在用这种制药嘛，所以变成说是一个缺原料、缺库存的一个题材。这是中化，中化融资在赚钱。那我们再看一个汉翔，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汉翔2634的这个汉翔啊，汉翔的一个部分，你看。这个融资我们只要注意去看它融资什么时候进场的，其实都是它起涨点。对，都在起涨点，所以只要去观察到它这边不破之前，原则上军工都有题材，因为今天的表现也相当的一个不错。好，我们看一下华星。好，我们再看一下1605的这个华星，差一点点，其实它快要有机会创新高了，那华星的融资也是在这边，所以你只要注意看，每一次融资一增加它就涨，融资一增加它就涨，最近你看。融资它要开始增加，今天表现虽然是一个小涨格局，可是我认为说明年它这个49.85块这个高点，其实是有机会做一个突破的。好，我们来看一下联合再生。好，3572，这个相对比较弱一点，可是注意你注意看这个融资其实目前为止它横盘在这个地方。对。横盘在这个地方代表什么？主力在吃货，因为这一档股本是太阳能里面最大的，它要发动没那么容易，所以它短线上面先吃货吃完之后呢，明年我想配合这个2050的这个净零排放的一个政策，应该是有机会做表现的。好，那我们最后再看一个中鸿。好，中鸿2014的这个中鸿啊，其实目前来看融资也是一样，它也是在起涨之前已经默默做一个布局，那它相对中钢来讲，它的股性更为活泼一点，所以你想做一个比如说稳定一点纯股的就是中钢，可是如果想做价差操作的，短线上面的机会在月线不破的情况之下，我想中鸿应该会是钢铁股票的一个首选。好，非常谢谢威远哦，带我们看到这是统整2022年那么当然这个指数的一个表现，然后外资的动作、投信的动作，特别呢帮大家看到的是在年末还在融资加码，这会不会在2023年的年初有机会呢？我们就来持续观察了好，不过呢，刚刚威远其实已经短暂带我们看到今年台积电当然也是贯穿全年的主轴了啦。昌鑫哥，我们就好好来聊聊台积电了台积电昨天呢，我们看到这个厂区在南科就3纳米已经正式量产嘛，那这个好消息啊。结果今天就演了半场好戏。整体来讲，今年的台积电从2022年的1月3号开盘开始到今天收盘整个跌了166.5块。对，而且跌了27%哈。那我还替各位算过，如果说
你去追在高点是688哦，到了低点其实是跌了46%。哇！所以假设你去追高，然后又砍在低点的，其实今年的台积电几乎是腰斩。对。所以呢，其实我们今天呢，除了讲新这个台积电消息之外，我们要跟大家聊一个重点，就是说为什么哈，在这个2022年，台积电哦一直营收一直成长啊，嗯，可是股价为什么跌这么多？对不对？这个我想是观众朋友所有遇到的朋友一直只问两个重点，是第一个台积电为什么今年跌那么多？第二个台积电到底可不可以买？这他每一个到现在为止还是遇到这两个问题。我先跟大家讲哦，一个是这样哦，你要身心分离啊。什么叫身心分离？得讲你看这么多的好消息，而且台积电一直自成一直推进在前面，这个东西我们一定要给他点赞，这是台湾之光嘛，护国神山嘛。但问题是，我说认真的，如果你要靠买台积电来赚钱，你要像巴菲特一样，你不是短线继续追在高点嘛？巴菲特是哎一直跌一直跌，那底部买上来，你说拉上去了，好，举例500上以上，巴菲特会不会卖？他也不会卖啊，他不会卖，他一定是怎么样，在等掉下来的时候再来买。然后等什么？等一个转机出现。嗯，那我说实在的，我先跟大家报告，可能让各位失望，这个转机可能不会在 Q1。搞不好应该在 Q2 到 Q3 啊，也就是说，其实消费性电子还在下修的同时，我们待会给大家看美国的消费性电子，尤其是台积电的大客户，嗯，那这些股票都还在跌啊，台积电现在回档修正，其实刚好也符合现在的现况。可是跌下去之后，是不是有好的买点出现？哎，这个我们待会就来告诉大家。首先我们来看哦，其实看起来这个新闻面都还不错哦。我先跟大家讲一个重点哦，台积电呢，如果在2025年之前呢，应该就怎么样，无人能敌了啦。对。三星，你说啊，三星他一直在呛说啊，是3奈米做出来。我们跟大家讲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制程啦。嗯，我们一直讲制程6成、7成或7成、8成，我说实在可能没那么高，因为现在可能14奈米或28奈米的制程大概都是落在8成左右的良率啦，应该制程的良率，我们讲良率啦哈。那这个良率代表就是什么呀？我就成本嘛。嗯，那成本的话，其实你看三星做得出来嘛，可是我公开起来，就是你做出来都不能用。就良率很糟，对，你一个晶圆做出来啊，去测试里面都坏的嘛，东派啊，只有10%可以用，嗯，所以你怎么样？你得你做100片做出来只有什么10片可以用，对，那基本上你的成本就会很高。我说实在的，不是说三星它做不出来，现在三星已经做得出来的，问题是你做出来的成本高，不能用，所以我们之前才提到了是谁下单给他，就变成是中国一些什么显卡或的公司，那名不见经传，三星也不敢讲，下给他单子。那可是台积电接到的就是名门的嘛，正派的，比如说 Apple 嘛，对不对？所以其实呢，韩媒自己都讲怎么样，南韩成长比较少，可是台湾、越南跟马来西亚可能整个市占在这几年是往上去上升。可是重点来了，大家一直在看哦，其实包含你自己讲，哎，最近呢说台积电3奈米真正要做，对不对？可是问题是说，3奈米跟2奈米，说真的已经开始做了。问题是要真正运用到实际的公司上。我说真的，现在的 NVIDIA 还有包含我们看到的这个 AMD 啊，他们用的都是5奈米制程。所以3奈米的工，那一个人做出来，那一个人在做啊。可是第一个用的人可能会在今年的年底，那是 Apple 在用。我们来看下一张哦。好，所以说我给大家看一下哈，整个现在的市场呢，我先来讲哈，刚才讲的是消息面，现在来讲哈，台积电对于外资来说哈，基本上它就是一个控制汇率的工具。控制汇率啊，也就是说，他利用台积电，他汇率升，他容易买台积电；汇率贬，他就容易卖台积电。因此大家知道，今年我们刚才也提到了嘛，台积电其实对于外资来讲，它已经从75%调节到70%。所以明年度只要台币贬值，它会继续卖。可是台积如果不贬的话，哎，它就不容易卖。所以你看到最近为止，其实美元对台币已经开始升了。哎，如果在这边开始贬，但是贬不过高点，我就是讲这边可能开始哦，科技股会转弱。但是只要贬不过这个高点的话，那基本上它的卖超就会停下来。好，这个就是给大家观察。但如果继续贬，它就继续卖。对，它就继续卖，就卖不停。第一个观察是这样。第二个我请大家观察就是包含 Apple， NVIDIA， Amazon。为什么有 Amazon？ 因为它是高阶伺服器。你看。我不要给大家看股价了，都是往下。我只跟各位讲，这叫什么？本益比，本益比在下修。本益比下修，本益比下修。所以不是这些公司不会赚钱哦，而是今年2022走的是什么？本益比下修。
所以也就是市场的估值减少，为什么？因为美国强力加息嘛，对，所以估值减少，所以这解决大家问题就是说，为什么台积电这么赚钱，结果它股价一直跌，其实是本益比的调整啊。不是说因为它不好，是因为整个市场，你看美国这些这都很好的公司啊，大家都这样，本益比都在调整嘛，所以你跟着本益比调整。所以我们接下来来看哦，那对于台积电来说，我给大家看一样。本益比今年台积电也是一直往下修，嗯，你看这下面是获利哦，一直往上升嘛，嗯，因为本益比是以倍数来算，对，所以你成长可能成长5%成长10%，可本益比一调就是少一倍、少两倍、少三倍，对，所以台积电股价才会变这样，所以我认为明年度非常重要的重点就是，当美国的升息的速度降低的时候，我们就要看台积电的本益比有没有办法往上调。那你说我不知道台积电本益比很简单，你看美国科技类股的本益比，你就看 Apple 看，对，如果他们的本益比开始往上拉的时候，它的本益比一定往上调。所以现在的预估是，明年度台积电应该还是获利在38块左右，所以它成长没有太大的亮点。可是如果整体的科技类股本益比往上调的时候，哎，台积电也许在这边落底之后，本益比一直往上调，它会往上拉。所以接下来我再次强调，我们看最后一页，就是说外资现在还是一样，跟刚才哦委员讲的一样，一直在卖嘛，对，它的成本很低嘛，所以外资其实根本随便卖台积电都是赚钱。对，只有一个重点是，当外资回头连续买超，本益比又上升的时候，这个时候你再进来买，否则你这时候问我有没有卖买台积电，我说，包含到今天为止，台积电还杀尾盘嘛，应该就是外资还在卖。所以你现在去买，我都觉得太早了。你看，你觉得什么时准？我觉得良辰吉时。我觉得在这个区间左右，我刚才有算过价格嘛，大概在400多块左右，400多块左右，就是这个出头。对，这个缺口啦，这个缺口的时候来买哦，可能相对来说会比较有机会，而且时间点可能不要买得太早，可能是第一季，可能农历年后。还有低点再来买，那个时候再买。对，你现在都不要着急。对，我觉得不要着急。好，非常谢谢昌兴哥啊，这仔仔细细帮大家来看看台积电了哦。今年的这个台积电的投资啊，很难做啦。但是呢，不是它不好啊，那就是整体的科技类股的一个这个本益比的修正，所以呢就导致这样的一个结果。那于是呢，接下来呢，在2023年，可能我们会遇到一个很好的点，让你可以切入台积电，到时候我们再来看了哦。欢迎回来，我们要带你来看到，这是今年跌很多的股票 Tesla， 从年初一直跌哦，这个本来最高跌到这个65%，大家已经觉得很夸张了哦，暴跌。结果呢，我们看到这个股票真的是暴起暴落啊，这两天又是暴涨哦。好，那么这个 Tesla 到底哦，为什么又暴跌？那接下来到底怎么观察？我们刚刚有请国珍哥，过去我们看到他这个跌的过程当中，很多人就解读嘛，说那个马斯克自己在卖啊，卖了一大堆 Tesla 股票啊，买那个 Twitter 嘛，对不对？这是一个原因，但其实它有背后更严重的因素，对不对？对，我们如果真的把它所谓的危险因素给分析清楚之后，你就知道特斯拉要面对什么样严重的问题。但我们来先看股价，它大概大跌都是从今年的8月左右，就佩洛西来台湾的时候一路往下。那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其实是中美的关系越来越糟糕。所以我们如果来看这个事情的话，如果从它的销售量的话，它8月的时候在第三季的话，它出货量还是不错的，还是有34万辆。如果跟上一季比的话，是增加了40%以上。跟去年同期比的话，增加了70%几。那有人说可能做到中国它供应链不顺的原因，可是它在11月它其实出货量是10万辆，那它前年的话整年才48万辆。所以如果以中国一个月能够做10万辆，它今年当然疫情12月我们不算了，今年可能到100万辆，所以它出货量中国增产的效能是越来越高，因为一年才48万辆，好消息啊！今年如果预估是78万辆，明年就会到100万辆，就可能2辆特斯拉，1辆是来自中国，所以这当然是好消息，而且生产跟调整都很好啊。对，那到底发生了什么问题？我们来开始看，而且真的会影响到台湾供应链，有些机会都藏在里面。现在这一波暴跌，也这12月暴跌的更凶。12月初的时候，英国的雪菲尔大学就公布了一个报告，开始调查所谓的中国汽车供应链的新疆劳权问题，所以他开始要求汽车厂都要揭露强迫劳动的问题，所以包括玻璃、铝、轮胎、内部装潢、电子零件、电池、铜、carbon、钢铁，全部都要检查所谓的劳动问题。国珍哥，之前那个新疆劳动问题，大家都是纺织业，对不对？棉花，对不对？钢铁也是啊，汽车这里面就藏了很多的未来的标股跟未来高速成长的公司在里面啊。是，那这个
雪菲尔大学公布之后，美国参院在上个礼拜马上要求美国系统的八家车厂要公布所谓的新疆供应链使用的问题，所以美国参院马上跟进一枪了。那我来告诉大家，当新疆劳动问题影响产业有多大，除了棉花之外，还有一个公司也被影响到，叫做海康。海康也是被揪出来说，他利用所谓的监视系统去监测人权问题，所以他一个被惩罚原因，除了国安之外，另外一个新疆人权问题，所以海康被禁止输美之后，台湾的安空系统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来举几家例子，精锐股价才60几块，现在200多块，有一家深锐股价10块，现在40几块，还有奇佑10几块，现在40几块，涨了多少？最高的涨了超过3倍嘛，这代表什么？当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会造成产业巨大的变化，所以美国就有2家车厂在这个礼拜马上公布说，我们已经开始把供应链汽车零组件的供应链移出中国地区，一家叫做福特，一家叫 GM。可是特斯拉是什么问题？特斯拉一直在追求所谓的100%中国生产，对，上海厂，所以他现在达到了95%，而且他没有做任何调整，所以特斯拉碰到了大问题，人家福特跟GM马上顺应美国政府的要求、参院的要求，开始公布说，我正在把供应链撤出中国，所以很多汽车零组件Tesla撤不了，它95%，大问题就发生，所以马上英国就公布了这个报告，所以大家要注意看，可能一个巨大的惩罚，深锐或是精锐、深锐这样的事情可能会发生变化问题发生，所以他马上就查出来，而且速度非常的快，对，马上公布出这张地图出来了，所以包括它的工业区的位置有哪些，有轮胎工厂，所以轮胎也被点名了，有在这里，然后有玻璃的，对不对？铝框、电池、电子零组件、内装、其他工业、车业制造了，哇，全部在里面，都在新疆，总共300家，哇哇，那代表什么？很多即将会被美国惩罚，下一波可能从所谓的，所以被制裁名单可能都在这里面哦。对，从棉花到监视系统，接下来是汽车相关的，美国都可能寄出惩罚，很多人赶快浪杠论了，GM跟福特论了。那我们来看。再来看特斯拉又碰到一个大问题，我们来看最新的这个公布的数字。海思在2019年的时候，它在中国的5G 的市占率，手机晶片啊，整个 total 来算的话，一度是40%。那2019年它被美国惩罚之后，马上下单给台积电，那时候干了什么事情？抢单台积电，而且下很高的价格，5纳米的晶片，总共做了880万颗，然后就把它全部载回中国去，还派飞机来载回中国去。结果现在它海思的手机晶片出货量是多少 ？Q1 1%，Q2 0.4%，Q3 0%，对，代表什么？只要被美国惩罚，你很多产品就会被打到底，所以海思的手机晶片没了，完全归零，归零好惨，被美国打下去，完全活不了。这证明一件事情嘛，科技战一旦越打越累，谁都活不了。所以我们再来看特斯拉，除了新疆劳权问题已经被参院盯上，要求说明之外，接下来。美国，我们来看，从8月开始就特斯拉这一波开始跌。美国一连串做了什么事情？晶片不准用，相关的半导体 EDA 不准用，高阶 GPU 不准用。自家晶片、绘图软体都在里面哦。再来是长江储存记忆体也不准用。对，全部跟谁有关？我们来看特斯拉有没有符合这些要求？当然全部都符合啊。特斯拉有没有绘图晶片、自家晶片？它现在号称要给台积电下5纳米跟3纳米。如果美国持续对这些晶片战争以及劳权问题调查的话，特斯拉100%中国供应链使用这么多高阶晶片，会没有事情吗？当然很有事啊。那所以这 Tesla 它这个在中国厂做，就只能卖中国市场喽。对，它只能回到我们刚才看了海思嘛，号称华为只能降级做4G，特斯拉能做什么？14纳米以后的，而且它不能出口。它会被惩罚，那中国以外的市场就会被美国的供应链、汽车供应链，就我们看到海康卫视事件之后，谁上来？精锐上来了，深锐上来了，对，那很多晶片业者就上来了，对，所以特斯拉这个警讯从8月开始一直跌下来，除了卖股票之外吗？地缘政治的风暴已经卷上这个没有完全很关心在意地缘政治风暴的马斯克的身上了。
是非常谢谢国珍哥哦，这个原来如此哦，原来国珍哥看到了这个背后当中的玄机啊 ，Tesla 还有地缘政治的风险啊，那到底接下来他如何接招？他在这个中国是努力打造一个完全红色供应链，结果现在发现完蛋了，他这样的一个豪赌啊，接下来可能会影响到他自己的一个母公司的生存哦。那接下来如何应变呢？我们就来观察。但是现在呢，你直接看得到就是他的股价不断在崩坏当中。好，那另外一个只要。带您看也跟车相关了哈，这个北美看到暴风雪当中，你看电动车不能动嘛，这也是 Tesla 其中让大家看衰的一个原因哦。这个原来冷天电动车开不了哎，好，那于是呢，我们就看暴风雪，其实呢也对很多的一些车商来讲也有商机的。我们要有请威源带我们看看啊。之前威源就提醒大家 ，AM 市场啊，在暴风雪当中，当然就是这个最受惠的那一个。那这个雪还在下，所以这个题材会继续下去吗？好，那这个顺着刚才国珍哥提到哈，就是这一次在这个中国很多的一个车用零组件厂商很有可能会被制裁嘛，嗯，那谁有转单效应？嗯，哎，对不对？就有联想的空间嘛，而且是我们对，所以我觉得说，其实这一波的一个车用零组件有机会哦，梅开二度，展开事业第二春。为什么？因为哦，今年哦，车用零组件涨过一波，嗯，之前哦前几个涨过一波，那后来开始休息嘛，对。那因为这个冰风暴之后啊，哎，开始又蠢蠢欲动哦。我们来看一下最新的一些消息的一个 update。报气象了，来告诉大家。好，对，报气象。对，好，你看这个四季的一个暴风雪，其实各位看这个图哦，积雪都是很深啊，哦，1公尺深，然后这个高速公路都已经撞成一团嘛。对。而且重点是什么？如果是以前一般的，然后说车子擦撞什么的，说真的还不一定要修啦，就只是车子卡拍孔啊那样嘛，车灯掉一个还是可以开嘛，对不对？还是可以嘛，对不对？可是这种状况什么？你在雪地上面撞到之后。其实你看撞成这样，其实几乎都要报废了嘛。他那个都撞到那个蛮严重的，对，这个是严重的，刹不住车就对，没错，整个撞上去。那这个是比较严重，可是，一般起码都是你不修没有办法开的状态，就撞凹掉的。对对对，你不修可能没有办法开的状态。所以对于这一次的一个零组件的厂商，我觉得会有相对的一个利多啦，相对的一个利多。那当然死伤也相当惨重，而且重点我觉得是这个啦。45年来最严重，对，这个才是重点。为什么？各位你去看，其实今年的台股当然不好，可是呢，有没有异军突起的族群？也有。那他们异军突起的原因在哪里？都是第一次发生，它的续航力能不能够持续，你就看这个事件的对后续的所谓的新鲜程度。它如果第一次发生的话，后面都会有，比如说刚刚提到像这些。哦，安控啊，甚至军工啊，对不对？像这个乌俄战争也是第一次发生嘛，对，所以第一次发生的，它的题材就延续比较久，所以这是最严重的，没错。那当然，州长纽约州长提到嘛，还没结束啊，对不对？对，哦，才刚开始啊，嗯、对，哦，这个雪还在下、啊，对对，这个才刚，因为这个天气没人说得准啊，哈，没人说得准。来，在哦，汽车维修的需求，我想就会暴增哦。AM 族群呢，明年首季的业绩是有机会哦往上冲的。我们来看 AM 族群包括谁？对 ，AM 族群这一些哦，像大家比较熟悉，像耿鼎、东洋、提维西等等这三档大家比较熟悉哦。嗯。比如说像车灯啊、哦钣金啊、嗯、等等，然后一些所谓的一个保险杆维修啊，那他们做所谓的。这个所谓的二手车、哦、甚至是这个售后服务啦，就点很多都是副厂的啦、嗯、是、哦、可是因为这是像美国的保险法规有改变嘛、嗯、它理赔变得比较容易的嘛、嗯哦、对，所以对这个族群其实也是有一定程度的一个利多、哦、好、嗯、那我们各位来看哦，最近台股量缩的状态之下，其实这些股票开始有量哦，对，哎、欸，这个量就以这种股票来讲，10000多张量算 OK 哦，这种开始已经出现一个出量的一个状况。那其实我跟大家讲哦，它的一个营收的部分的话，我觉得有两档股票大家可以去注意一下，比如说像这个耿鼎，甚至像这个金雀哦，这两档股票大家可以留意一下。我等一下分别跟各位做一个解析哈、哦。比如说像这个金雀哈、哦，我们来对照一下，我为什么说它的营收会逐步性的一个跳升？嗯哼，好，我们来看哦。它10月份跟11月份的营收有两块地方，我们来看一下，一个这个是月增率，嗯，这个叫 MOM， 嗯，哦 MOM， 好，那另外一块这个叫年增率，哦，这个就是 YOY， 就是跟去年做比较，嗯、好，我们来看一下哦，精确的这个 YOY 的年增率，好高、哦，11月83%，10月200%，9月117%，那这个族群里面肌肉是东洋，可是你看东洋，它也有增加，可是那个幅度都不大，嗯，这是正常的，为什么？十月份跟十月份，其实台股创营收创新高的公司已经越来越少了，对，所以它这个表现是正常的。嗯哼，精确的表现就是超乎市场的一个预期比较好。那另外再看，这个是刚刚提到 MOM， 嗯，
东洋已经开始衰退嘛，月减，对，月减，就是说它的营收没有办法一直上去了，对，就大概 hold 在这个地方，它没办法上去了。可是呢，精确它的营收40几%，那像十一月份它有办法增加哦，十一月份营收创新高，公司已经很少，它几乎都还有办法增加，所以它的营收是往上跳，对，哦，所以大家可以从这一块去做一个关注。那所以我们再回头再看哦，像刚刚提到的耿鼎，因为耿鼎是现形比较漂亮，对，然后呢精确是数据比较漂亮，好，所以青菜萝卜各有所好，看你喜欢哪一种，对，各位去看一下。如果你觉得说你比较喜欢车灯的题材哈，保险感题材，就是看这个耿鼎，对，因为耿鼎是上一波最强的股票，对，精确还没有涨过，它是上一波最强股票。那这一波，它已经站在所有均线之上，那沿着上升趋势线，它也是一个机会。那像这个精确的一个部分的话，精确我觉得它有一个特殊性的题材，这里看这个，这个叫钩爪，那是什么？钩爪就是说，哈，车子钩车子啊。车子勾车子，比如说你要拖车的，拖車的哦，对啊，暴风雪要干嘛？啊，拖车，拖车嘛，对吧？对。这样可是那个拖的东西，我要买很多吗？它的需求会开始提升，以前大家没想到啊，就是它是第一次发生的事情哦。对，而且它比较做的就是铝合金这一块，哦，它做很多铝合金的相关的零组件。那大家都知道嘛，特斯拉的车子都是用铝合金，嗯，哦，所以呢，它也出货给特斯拉，哦，对，所以呢，这个是它算是新的一个题材，就是说在拖车，你车子放在那边，你要修怎么办啊？只能勾车子，然后挂扣用拖的嘛，对不对？只有这个方法了，不然怎么办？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精确的一个股价，哦，前面也出现创高，到了55块之后出现一个修正，哦，目前也是维持在上升趋势线的一个格局，哈，短线两根红棒的话，我想在接下来，哈，如果在这个明年呐，哈，明年有机会开红盘的话，我想这也是一档值得大家留意的一个标的。好，非常谢谢威源啊，今天带大家来看到了这个北美的一个天气状况，持续的呢让我们的 AM 市场的一些相关个股，它都有接下来发挥的机会，给大家做参考了。欢迎回来，我们要带大家来聊聊被动元件了，我们要赶快有请明翰了，我们看到这个国巨，这个也是当年这个 不得了的标股，但是休息了好长一段时间了啦。那最近呢，是不是感觉好像又见有起色？因为看到好消息又一个接着一个，它有一些其他的一些不管是这个扩展它的一些领域等等的一些好消息，怎么观察被动元件这个态度？OK， 其实今天媒体有提到这个国巨的部分，就是在被动元件的部分呢，有持续往这个车用市场持续扩增。对，那他有提到冲刺车用跟工控，看起来是一个利多，哦。那我个人觉得是不是实质利多？是，绝对是，这个不是吹牛的，这是真的。但是股价今天感觉表现开高走低啊，并没有很好。我等一下告诉大家为什么，我只是跟大家讲这是真的，就是说国巨他就讲到重点还在汽车的营收目标要持续往上冲，那希望呢明年来讲可以超过20%以上。那华新科也是讲了很多，重点也是在讲这个车用，对不对？那君宝、千如、九豪，整个架构来讲都没有办法脱离这个车用的范围。那大家都知道，简单来讲，大家都知道这个只要能够这把车用拉高，应该就是获利的来源。是，但是我们大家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被动元件的整个占比啊，中间就有一些美感要跟大家提到。你可以看到，第一个是通讯，这是2017年的5年前的状况。其实有变化，我们要讲两个重点。第一个就是变化，我们刚刚讲到重点在汽车用上面，从12%拉到这个5年来讲涨到17%，确实有在往上拉升。那另外工业的一个部分来讲，从10%到12%，这都是毛利率相对比较好的部分。所以如果看起来趋势是正向的，可是要告诉大家，就目前角度，我觉得看法还是相对比较保守。原因是因为最大是通讯，第二大是电脑周边，刚好现在都是市场讲到的，在等于说减缓，我们不要讲衰退，应该说趋势减缓的趋势。那如果就今年的角度来看，一个40，一个16，再加上假设连消费性电子都转弱，其实简单来讲，接近70%都不是太好。你现在靠这个高毛利率要整个往上冲，我觉得相对来讲会比较困难。我个人觉得啦，就是说整个电子要转强，我个人觉得还是上游半导体先领先转强。就刚刚长兴讲的，也许在第一季、第二季。看到半导体动起来之后，零组件才会激活。我们看到国巨就是龙头代表性。你可以看到它今年的获利一直慢慢维持在高档。虽然说啦，现在的就到第三季它的 YOY 已经呈现衰退，但我们直接看绝对值都是高档。我们另外要告诉大家一个关键点，就是刚刚提到
从2017年汽车的比重开始拉高之后，这就是造就它当时获利大爆发的状况。虽然说压回目前来讲没有当年那么厉害哦，可是你看它的获利也不会回到过去。对，这就是靠着汽车的概念。可是你看到这个是国巨的存货状况，其实它是往下走的，到第三季反而是低点。简单来讲，他们是 ready 的，靠的是等待的这个后续的一拉货之后，其实他们整个营运面就会有一个比较转强的空间。对，但是我们另外要告诉大家哦，这个所谓的被动元件有两个重点要告诉大家。第一个就是市占率是很重要的哦，台湾的华新科跟国巨，大则恒大这个概念来讲，这个是市场的一个共识，所以后续我也建议大家，如果被动元件还是以大厂为主。第二个重点来讲，就是台湾来讲，尽量还是以中油为主。因为简单来讲，上游就是被这些日本厂所垄断，对，所以就是告诉大家，大者中游的个股相对来讲会比较值得投资。谁是中游啊？对，那我们就告诉大家哪些值得看。我们当然把大型就是国巨跟华新科拉出来了，可我们要告诉大家，还是以价值型投资为主。那价值型投资来讲，就是要获利稳定，然后希望它能够把现金配出来。我们看到这三年，希望能够获利，等于说有一定的现金殖利率。那我们刚刚提到为什么讲国巨哦，华新科也是大型股票，可是你看它前三季获利是衰退的，所以相对来它就比较弱，其他算是中小型。那国巨的前三季成长蛮大的。对啊，我再告诉大家一个美感，这里面数字我们只看正负，它有些数字其实有点扭曲。我们扭曲了是不是？光讲君宝为什么会成长四倍？对，严格来讲它有成长有，但幅度不大。重点在所谓的汇损跟汇兑收益。去年大量的汇损，今年大量的回冲，所以才会导致这样子。但是最起码你是不可以是衰退的。所以我们从这一些所谓的高殖利率，每年配发还不错的情况下，又是获利成长哦。那除了我们刚刚提到国巨之外，我们再跟大家讲日电贸的一个部分哦。可以看到股价几乎没有股灾的阴影。对，为什么？因为它，我跟大家讲，它今年前三季赚了7.5块，当然有业外，可是今年可以赚9块。如果明年它过往不小心配8成的情况下，现在殖利率是很高哎，对啊，非常的高啊，其实超过10%。所以有些人存股会存日电，对，其实这些啦，它都是稳定的高殖利率个股。那加上说董座在近期他们自己本身也加码，当然会给市场信心。是。另外君宝来讲啊，今年也不好赚到2.5块，现在本益比大概10倍左右，像这个股价走势都是相对稳定，就是来自于。